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啊，在这边为各位做本周的一个盘势分析啊。那首先我们看到在大盘的一个目前的一个走势变化，可以发现虽然在上一周这个指数创高之后有遇到一个拉回但是在周二有开始有出现一些止跌性的一个反弹的表现那就目前的一个台股的一个走势来看，还是维持一个偏多的格局，只是市场认为可能现在已经接近9000点的一个高点反压那目前市场会再进行一些逢高获利的了结的动作。那尤其本周三是期货的结算，可能周三的一个盘势变化会比较大。那但是如果我们以目前整个外资在期货的流仓来看的话，它目前多单流仓高达24000口这是近期少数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流仓的一个数量显示周三拉高结算的几率是比较高的。那尤其先前也有提到，如果这个已经金额只是买超近1000亿的一个外资，想要开始做一个出脱动作，势必要随着这成交量放大，才有机会顺利出脱。那能够把量做大，就是要把指数冲高，才会吸引市场的买盘做一个强劲动作。所以很有机会是在本周三是有一个拉高结算的一个动作，尤其我们看到这个全职龙头的台积电今日股价是有再创高那表示这个外资似乎有打算借着这个拉抬台积电把指数冲高来做一个拉高结算的动作。所以目前来看的话在周三台股是有机会创高，但是相较于加权指数有机会创高，反而柜买指数就比较明显开始有转弱那先前有提到，因为政府现在针对最近中小型标股有比较严格的控管，不管是说警示标准，甚至说它整个警示之后，可能观察期会拉长，会导致这个内资法人对于这个中小型股的一个拉抬的动作，会有一个降温的动作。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近期这个先前这个股价持续飙涨个股，最近都有明显大幅回档的动作。所以目前中小型还是持续偏弱，尤其我们看到它目前还是站在并没有顺利站回月线所以反弹建议都还是要逢高做一个减码的一个动作。那刚提到也因为近期内资其实是持续站在卖方的，这样就会压抑这个中小型股的一个表现。那接下来就是看我们这个内资的自营商投信哪时候开始由卖转买，这样比较是有机会激励中小型股的一个表现。那另外我们观察大光谷航库也可以发现在上周学运退场，然后指数回档的过程当中，其实它是有做一个进场护盘的动作，而这2天随着指数反弹，有开始稍稍做减码，所以显见其实就政府的态度，目前也不希望指数大幅的回档，那毕竟它今年还是要为选举行情做一个造势，所以接下来可能就算台股出现回档，可能空间也相对有限，那接下来还是以个股操作为主。那就目前来看的话，因为盘面可能有一些回档的风险，会使得资金开始由高基期转向低基期，那甚至由电子转向传产，那也从做梦题材转为基本面选股为主。那就基本面来讲的话，刚好这个3月营收刚公布完毕，所以我们可以从3月营收创高的个股当中去选择可能具有基本面支撑的一个族群那就传产股来讲的话，创高股最多的是生技、汽车零组件以及纺织。那就股价基期比较低的是已经修正一阵子的一个生技，也或者是这个有整理一段时间的一个纺织股
那其实可以留意纺织股，毕竟今年6月有巴西世足赛，那通常有这些运动赛事都会有这个媒体可能会开始报道一些运动用品，不管运动鞋或者运动服的一个相关题材哦。对于有做这些运动机能部的一些厂商，可能或许有一些题材，配合他们营收开始进入旺季，那股价应该会有一个表现。那就电子股部分，因为先前电子股有些已经涨高，所以我们看到在公布营收创高之后呢，反而股价是出现有利多出尽的一个情况。但是因为就目前来讲的话，我们从3月营收创高的 IC 设计跟 PCB 可以发现，其实是电子零组件营收已经先创高了。那也显示可能接下来终端的品牌厂，像宏基华硕、宏达电，可能接下来随着他们新产品开始上市，营收也有机会陆续创高。所以就电子股来讲的话，基本上他们今年营运应该是相对亮眼，所以其实回档也可以做一些逢低做一个承接的动作，但是现在还是要观察美国纳斯达克跟费半指数的一个变化。如果美股那边持续回档，会压抑电子股的表现，这一点是要留意的。那就目前电子股的一个题材在于4月17号要开始的一个春电展哦。那虽然今年的一个展览的一个重点可能会转到行动装置甚至云端的一些题材，但是就于春电展来讲，我认为是有机会激励这些 PC 股的一个股价表现，因为我们可以发现，其实这些 PC 股的一个股价基期其实是因为已经整理很长一段时间基期在电子股当中算是较低的，那刚好目前资金偏好是比较喜欢低基期的股票，那在展览期间是有机会吸引资金往这个族群来靠拢。那我们从这个2353的宏基最近的股价表现就可以发现，它似乎最近股价有点有翻多的一个迹象，尤其像它均线纠结后有突破，其实这是技术面有开始转强。那当然，如果它接下来能够在展览期间放量表态的话，可能应该可以走出一波不错的一个涨势，投资人可以留意。但如果宏基开始动了，整个其他 PC 的一个相关个股，投资人就可以留意。那另外在电子股来看的话，新产品的一个题材似乎还是对于股价有激励的一个作用。像今天周二晚上 ，Google 会在它的网站首次公开贩售 Google Glass 给一般的一个消费者。那就新闻报道的一个相关供应链来讲的话，在今天的股价，它里面提到的6档，除了顶贴是没有涨之外，其中5档是大涨的显见目前市场还是有在关注这个族群。那当然，如果公布之后，在美国那边的一个销售是不错的数字，可能这些个股明天还有持续攻高的一个机会。那刚提到在新产品题材的部分，就在6档里面，其中一档3014的联阳，近期股价表现是比较技术面是比较强的那如果它接下来这几天有机会带量突破前高的话，或许有机会再走出一波涨势那这个是可以当做一个参考指标。那当然，如果它联阳能够持续创高，那就有机会带动里面的其他个股有一个比价的一个效应。那另外一个就是目前我们可以发现，不管是法人或市场资金有持续流入瓶盖股的一个迹象当然，除了说瓶盖股是电子股股价基期比较低之外呢，我们可以发现目前外资对于今年不管是 iPhone 或新产品 iWatch 的一个销售是乐观预期的那甚至已经开始上修鸿海台积电甚至大立光的一个目标价，当然会带动整个族群的一个比价效益。那当然，今年重点会是在第3季推出的 iWatch 以及大尺寸的 iPhone。那当然，相关供应链投资人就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那由于这个 iWatch 是一个新的产品，对于未来的销售数字会有比较大的一个想象空间，所以我认为投资人可以留意这个 iWatch 供应链接下来的一个股价表现那其中
当然在苹果族群中目前股价基期最低的就是3673的 TPK。虽然今年就获利来讲可能会比去年还来得差，但是就外资对于明年的获利预估来讲的话，明年是有一个倍增的一个机会所以在股价跌了那么久之后呢，明年有机会出现重新回到一个获利成长轨道，当然对股价来讲就会有一个激励效果，尤其它的股价呢，基本上在近半年来讲的话，都已经打底了整半年的时间最近开始有放量表态，而且是就技术面来讲的话，是均线纠结后突破，所以会吸引技术面甚至是基本面的一些资金来做一个抢进。所以就现阶段来看的话，我认为瓶盖股当中TPK 是未来比较大的一个涨升空间投资人是可以持续观察。以上是这边为投资人所做的分析，预祝投资人在本周操作愉快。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